赶海会比打工香吗？今天带你们看看赶海一天能有多少收入。早上8点到达赶海的地方，看看在这边海滩能捡到什么。这里有个基姆螺，撞上后留下的痕迹。这边也有一个沙子凸出来一块，比较明显。这种基姆螺比较好吃，也是我们这边价格比较高的一种螺。今天主要就是捡这种基姆螺，看看今天能捡到多少基姆螺。这里有一个刚爬的，还在吃这个螺。这些人都是在捡基姆螺，又碰到了熟悉的阿婆。今天有一些基姆螺都跑出来寻找食物，这样比较好找一点，相比找螺眼，这样会更容易发现。这4个皮皮虾的洞口出来了，这个季节的皮皮虾都挺肥的，回去可以煮海鲜面了。今天捡基姆螺比较过瘾，比前些天多了不少。白天捡基姆螺主要是找螺眼，会找螺眼的就会捡得多一些。到晚上基本上都会跑出来寻找食物，也有一些人到晚上拿着灯过来找基姆螺。今天的太阳有点晒，晒着太阳在海里干活没你们想的那么好。看来今天又要在海里晒几个小时，就为了捡一点海鲜。赶海也是个体力活，要不停的走，不停的看。还有一些拿着工具在不停的挖，一走一挖就是几个小时，相当于干农活一样累。在我们这边也有很多60岁以上的阿婆经常过来赶海，虽然太阳很晒，他们也宁愿在海里干活，为了挣几10块的买菜钱，也好过在家里闲着。这里有个袋子，这个就是袋子眼，卡出来了。这里有一个，这个也是爬了一条路线，这条路线应该在这里。这是收螺的地方，虽然价格便宜一些，但是可以省掉一些工作。这是阿姨捡的辣螺，还有这些毛螺。这是今天4个小时的收获，老板再减掉一些贝壳之类的。24一斤，一共7.8斤。今天4个小时的赶海收入187，剩下的这些可以煮个海鲜面。来了，先吃个螺，哇，好香甜。